主耶和华，你若究察罪孽，谁能站得住呢？但在你有赦免之恩，要叫人敬畏你。我们一起低头祷告。现在天父，我们怀着敬畏与感恩的心来到你面前，为今天的聚会献上赞美与祈求。在这国庆的日子，我们特别为国家祈祷，求你看顾台湾的百姓，愿我们所行都能符合你的真理。愿你安慰受灾的地土，愿一切温柔平安都是由你而来。求你保守领导者，愿他们的决策成为百姓们的祝福。现在我们将这场聚会每一个环节都交在你的手中，愿你的灵运行在我们当中，让蔡牧师带领我们再一次遇见你，使你的旨意得以成就。这样祷告是奉我主耶稣基督名求的。接下来我们一起诗歌敬拜，我们一起唱一首美妙的诗歌《真神之爱》，在新娘诗选第83首，会众请起立。我们一起来诵读《使徒信经》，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彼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
我信永生。阿们。荣耀颂。会众请坐。接下来我们诵读起应文，在诗篇第66章1至12节，在旧约的593页。由我来起白色的经文，会众印黄色经文。诗篇第66章1到12节，全地都当向上帝欢呼，歌颂他名的荣耀。当对上帝说：“你的作为何等可畏！”全地要敬拜你，歌颂你。你们来看上帝所行的，他将海变成干地，众民步行过河。他用全能治理万民，直到永远。万民啊，你们当称颂我们的上帝。他使我们的性命存活。上帝啊，你曾试验我们，你使我们进入网罗，你使人坐车尬过我们的头。一起，我们到丰富之地。接下来公祷，我们一起为普世社会祷告。我们为南美洲国家玻利维亚祷告，愿基督信仰能进入生活文化中，国家百姓能更认识基督信仰。我们为台湾卫理公会教育事工祷告，愿卫理女中张子玉传道为学校福音工作校牧士同工合一得人牧者同工身心健康祷告。我们为台湾卫理公会驻国外宣教士祷告。我们为花莲光复乡马太安溪堰塞湖发生坝顶溢流溃决，造成惨重灾情，我们持续为受灾家庭、孩童，还有展开救援的伙伴祷告。我们也为重建与心灵复原祷告。我们一起用主祷文作为我们这次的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Amen。接下来我们请蔡绵绵姐妹为我们攻读今天的经课。今天的经课是耶利米书29章1节和4到7节，教会圣经872页。耶利米书29章1节4到7节，先知耶利米从耶路撒冷寄信与被掳的祭司、先知和众民，并生存的长老，就是尼布甲尼撒从耶路撒冷掳到巴比伦去的。信上说，万军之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对一切被掳去的，
就是我使他们耶路撒冷被掳到巴比伦人的人如此说：你们要盖造房屋，住在其中，栽种田园，吃其中所产的，娶妻生儿女，为你们的儿子娶妻，使你们的女儿嫁人，生儿养女，在那里生养众多，不致减少。我所使你们所掳到的那城，你们要为那城求平安，为那城祷告耶和华，因为那城得平安，你们也随着得平安。接下来，提摩太后书2章8到15节，教会圣经234页。你要纪念耶稣基督乃是大卫的后裔，他从死里复活，正合乎我所传的福音。我为这福音受苦难，甚至被捆绑，像犯人一样。然而上帝的道却不被捆绑，所以我为选民凡事忍耐，叫他们也可以得着那在耶稣基督里的救恩和永远的荣耀。有可信的话说，我们若与基督同死，也必与他同活；我们若能忍耐，也必和他一同作王。我们若不认他，他也必不认我们。我们纵然失信，他仍是可信的，因为他不能背乎自己。你要使众人回想这些事，在主面前嘱咐他们，不可为言语争辩，这是没有益处的，只能败坏听见的人。你当竭力在上帝面前得蒙喜悦，做无愧的工人，按着正义分解真理的道。以上是上帝的话语。接下来由我攻读今天的经文，在彼得前书第1章第13节到25节，新约的第256页。彼得前书1章13节到25节，所以要约束你们的心，谨慎自守，专心盼望耶稣基督显现的时候所带给你们的恩。你们既做顺命的儿女，就不要效法从前蒙昧无知的时候那放纵私欲的样子。那召你们的既是圣洁，你们在一切所行的事上也要圣洁，因为经上记着说，你们要圣洁，因为我是圣洁的。你们既称那不偏待人，按个人行为审判人的主为父，就当存敬畏的心度你们在世寄居的日子，知道你们得赎，脱去你们祖宗所传流虚妄的行为，不是凭着能坏的金银等物，乃是凭着基督的宝血，如同无瑕疵、无玷污的羔羊之血。基督在创世以前是预先被上帝知道的，却在这末世才为你们显现。你们也因着他信那叫他从死里复活，又给他荣耀的上帝，叫你们的信心和盼望都在于上帝。你们既因顺从真理洁净了自己的心，以致爱弟兄没有虚假，就当从心里彼此切实相爱。你们蒙了重生，不是由于能坏的种子，乃是由于不能坏的种子，是借着上帝活泼长存的道。因为凡有血气的，都尽如草，它的美容都像草上的花，草必枯干，花必凋谢，唯有主的道是永存的。所以传给你们的福音就是这道。以上是神的话。接下来我们请诗班献诗。今天的曲目是不住的歌唱。
谢谢诗班美妙的歌声，愿一切荣耀归给我们的主，也愿诗班美妙的诗歌满足我们渴慕的心。接下来，我们请蔡义文牧师为我们证道，证道题目是“过圣洁生活”。我们请蔡牧师。弟兄姐妹平安，感谢主的恩典。我们在主日，我们一起在主的殿中同心的敬拜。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献上感恩，何等欢喜！我们教会属灵的大家庭，众弟兄姐妹一起齐聚，我们将一切荣耀、赞美都归给主。师父带领今天的敬拜，求圣灵引领，求主赐福。是给我们生命的灵粮、生命的活水得着饱足，求主看顾保守，这样仰望感恩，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在今年初的时候我有分享过彼得前书第1章1到12节他讲的题目是经得起考验接着后面要过圣洁的生活，今天的主题。所以作者彼得曾提起过一个真正有信心的人，他的信心是要通过考验才算数原因是要通过考验的信心，就是在信仰的内涵上有美好的基础，这样的信心才会发出亮光。这也帮助我们看到一个基督徒要有圣洁生活的态度来凸显信仰的内涵，来考验自己是否有真的足够的坚定的信心，可以抵挡恶劣世代的诱惑和破坏。这第一个第二个，生命的价值在哪里？如果可以用数算的金银财宝来数算，那是错误的。作者在这告诉我们，真正的价值在获得永恒的生命，而这永恒的生命是建立在耶稣基督的救赎上面所以今天的2大重点都在这里做个引言好，我们从13节到16节，我们一起来看这段经文的开场白的时候，就讲到要约束你们的心也就是心要准备好。这句话原本的意思就是你看圣经里面的小字，束上你们心中的腰古代的时候没有像今天的工作服，那巴勒斯坦地区衣服是很宽敞的，通常是一片大布裹着身体
那这样的步块松散，做起事来很不方便，因此，在工作的时候就把它围在腰部，将腰部束紧，因此，古代中东的人如果说这句话，束上你们心中的腰，就意思就是要好好的做工。在我们台湾我每年暑假快要结束的时候，那些中小学生家长们跟老师们都会说，把心收回来啊，准备要开学了，要上课了，要读书了收心了收心在我新兵训练的时候特别是新兵训练的时候每一次礼拜天收假回去，那天晚上新兵操收心操收心操就是把心要收回来了，不要再想到那些玩乐的事情把心收回来束上你们心中的腰那意思是一样的谨慎自守，原本的意思就是要清醒特别要注意，这里清醒不是一般所说的头脑清醒而是在心灵里面的清醒。换句话说，对信仰的事情很清楚，要对上帝忠心，没有丝毫的怀疑之意怀疑在创世纪里面撒旦的伎俩就是这样，让你怀疑让你怀疑所以我们对上帝是要绝对的有这样的信心，相信不要一点怀疑做顺命的儿女，意思要听从圣经的教导。相对这句话的末句就是从前蒙昧无知，就是尚未明白圣经的话，或者都不遵从圣经的教训彼得前书这一卷是特别写给基督徒看的，因此作者强调基督徒要遵守圣经的教导，不要像还没有信耶稣的人一样。那我们看15、16节这里15、16节这里这两节的，你仔细来看的话，跟14节刚好呈现相反的句子14节末后从前讲到从前蒙昧无知，放纵私欲，那正好对着这15、16节这里讲到圣洁，所以信徒的生活必须要圣洁，这是在旧约利未记19章1到2节，摩西转达上帝对以色列人所说的话来，我们一起来读利未记19章1到2节。来，耶和华对摩西说：“你晓谕以色列全会众说，你们要圣洁，因为我耶和华你们的上帝是圣洁的。”另外也可以参考利未记11章44、45节这样同样的句子好，我们一起来读44节。来，我是耶和华你们的上帝，所以你们要圣洁，成为圣洁的。你们也不可在地上刨污秽自己。45节，来，我是把你们从埃及地领出来的耶和华，要做你们的神，所以你们要圣洁，因为我是圣洁的。我们可以这样说，上帝是圣洁的，他当然希望我们所拣选的子民也都能跟随主的样式，在生活中有节制，不要放纵私欲。因为上帝他是圣洁的，所以我们要圣洁。这是一个目标，一个目标好像不是说我们都马上就可以圣洁的，给一生的功课来学习求主来帮助我们特别在我们受洗前后的改变。你有没有想到你受洗的时候前后有什么改变吗？像牧师在30多年前受洗就会有我会想到有很大的改变因为还没有信主之前，我会有口头禅，就是三字经叉叉叉，会有这样的口头禅。信主的时候就会克制把这个改掉就会改掉因为这是不好的言语不好的言语
那请注意，这里的圣洁有一个基本的标准，那就是以上帝为主。因为上帝创造人的时候是以他的形象创造的，上帝的形象就是表示上帝的神圣。如此，一个放纵私欲生活的人，等于是在污秽上帝的形象一样，必定会引起上帝的震怒。所以我们这一段我们可以来想一想经文的一些信息运用啊。那我们一起来读好了，一起来读。来，基督徒应该持守圣洁的信仰为生活原则，才能在这纷乱的不安的时代中发出亮光啊。那这不是在圣经时代需要才这样的呼吁，而是每个时代的基督徒都应该遵守这样的一个态度，才有可能对每一个时代的人说出基督教信仰的意义。所谓圣洁的生活，并不是非常严肃，不参加任何的欢乐喜庆之宴不是的，不是像那个和尚尼姑那样生活，严肃的生活，不是不是这个意思也不是宅男女不是这个意思，那所谓的圣洁生活因为圣洁的意义不在这个地方，而是怎样？圣洁的生活的意义是以诚实、不欺骗的生活的态度落实上帝在圣经中的教训。这一点也是彼得前书里面一个中心的一个思想诚实不欺骗的态度，落实上帝在圣经中的教训。我小时候我们家旁边就是一个疗养院里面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草原我们做小孩就常常跑进去踢足球那个大哥哥大姐姐带我们去踢足球踢得很高兴。有时候警卫会不在，有一次大哥哥一大脚就踢到警卫室的门口，那个灯就被砸坏了。哇，小朋友这个有些人就拔腿就跑了拔来跑。但是我看那大哥大姐有榜样，他没有跑，他就留下来看怎样要把它处理好，然后等警卫回来了，告诉他说我会跟爸爸妈妈讲，会过来陪，然后把它装好。小朋友就是这样，有时一般的小朋友可能就打破玻璃之后就跑了，不会我看到这个大哥有这样的榜样这样的榜样雷根总统小时候也是这样子，打棒球大棒一挥打破玻璃，他也没有跑棒也没有跑。不晓得我们小时候有没有这个情况？打破玻璃之后呢有勇气，这也要有勇气诚实承认赔要赔我想这就是一个圣洁生活里面一个意义那圣洁告诉我们，以色列人总是用许多宗教的礼仪来敬拜上帝诚实但内心里面却跟这些宗教仪配不起来，甚至有先知很严厉的口吻则谴责以色列人用嘴唇来敬拜上帝，而内心呢却远离上帝先知以赛亚就这样传输上帝谴责以色列人虚伪的信仰的态度以赛亚书29章13节，我们一起来读。来，主说，因为这百姓亲近我，用嘴唇尊敬我，心却远离我，他们敬畏我不过是领受人的吩咐先知谴责的话语被耶稣也用来谴责在那个时代的宗教领袖的虚伪，而且更荒谬的是把人的规律当作上帝的命令因此耶稣认为他们敬拜上帝其实并没有特别的意义。马可福音7章6到7节第6节一起来读。来，耶稣说，以赛亚指着你们假冒伪善的人所说的预言是不错的，如经上说，这北京嘴唇尊敬我，心却远离我。7节来，他们将人的吩咐当作道理教导人，
所以拜我也是枉然啊。这样我们可以看到一个重要的认识：敬拜上帝要用真实的心啊，敬拜上帝要用真实的心。若是临时应付的态度，那是最不应该的啊。在我过去牧养的教会里面，我不喜欢看到有人把每个主日礼拜啊当作例行公事啊，应付的态度很浓厚。有些人自己觉得说很老道，觉得读圣经没有问题，祷告也很简单，没有用心的预备侍奉啊。确实有些人有这个能力，但心却没有圣洁的意念。上帝很清楚，谁用这样的态度在带领众人敬拜他，这样的人不会受到上帝的喜爱。我过去在侍奉的时候有一次崇拜，有一个年轻人就跑过来说：“蔡哥，那时候还是传道，蔡哥，我没有办法上台施会，因为马上就要敬拜就要开始了。”我说：“为什么？”他说他家里跟家人有口角，所以来到这边的时候觉得很难过有罪恶感。好，我当时就带他做祷告，认罪祷告，他也认罪祷告了。祷告完之后跟他讲说：“你回去要跟家人和好，你现在可以上台领会了。”他就可以上台领会了。好，所以这个弟兄还蛮可爱的很可爱的已经要准备要上台侍奉了，结果有这样的问题。但是我想我们就祷告，向神诉说了之后认罪悔改，我想这些都没有任何的拦阻不能成为一个拦阻而且会后要跟家人和好。所以我们主日的敬拜，所以今天讲到这一个圣节里面特别强调敬拜侍奉我想这些都是成为我们一个圣洁生活态度而且教会里面就是很多的一些可以安排侍奉的教会就是一个属灵大家庭在家庭里面你也会做一些家事那属灵大家庭里面有很多事情我们可以一起来参与一起来参与可以试看看我想这些都没有问题的，除非生病了除非不明白侍奉的意义不然其实每一个人都可以起来侍奉因为这是在敬拜里面的一环敬拜里面的一环所以想想看当一个基督徒连主日敬拜这么重要的事都要用马虎的态度，那又将会用什么态度在他工作上面呢若是连敬拜上帝的事情都可以随便的话，那对人的事情会认真吗？如果会那这样的信徒就是怕人不怕上帝那更恐怖了很自私自利。要知道上帝是圣洁的上帝，他希望我们像他一样圣洁这样我们才在这个纷乱不安的时代里面发出亮光当然我们好像没有办法像上帝这样子，但是那个方向要有，那个方向就在圣经里面的，我们可以朝这个方向去学习，去成长，去茁壮不要停滞在那边停滞在那边在过去我有参加一个婚宴那时候就发生一件事情我一直记着婚礼的时候没有问题因为他选的地方很美好，在西子湾那个沙滩那边有一个礼堂，礼堂那边有婚礼我这边证道证婚没有问题。问题出在婚宴在外面的广场里面真的风景很好，靠近沙滩然后他们又有那个电光秀在海边那边像国庆一样很热闹很好。然后婚宴的时候就
他们的父母亲就来找我说：“蔡牧师，等一下请你做谢饭祷告。”然后我们的执事们也说：“牧师你要上台做谢饭祷告哦。”那是至少2个人跟我这个讲。然后第3个一个爸爸说：“牧师啊，等一下就靠你了，我们要吃饭了，我要靠你谢饭祷告。”我一听真的很托付这样的责任当然谢饭祷告是非常好。那这里面有个问题就是说，女方是信主的，我们的姐妹，男方是还没有信主。所以婚礼的时候没有问题，证婚整个过程没有问题，但婚宴都一大半都不是信主的。所以呢，大家有这样的托付之后，我就觉得我要早点离开，能够到后面去预备，就站在那边，等一下要谢饭祷告，谢饭祷告。结果主持人该到那个时间要做谢饭祷告的时候，就说上菜，上菜，就大家可以一起吃了，我看怎么没有要谢饭祷告呢？后来才知道是说，他们夫妻没有说要谢饭祷告，但他的父母亲跟执事有这样的邀请。我那时候觉得好尴尬，就站在那个地方。然后回去的时候，大家都看我，甚至有一个爸爸说：“牧师，你等不到祷告了。”真的有点尴尬我是无辜的我是无辜的但这件事情里面就会牵扯到那种不要随便我想要谢饭祷告就谢饭祷告，不要就不要不要太随便所以一个敬拜、婚丧喜庆等等祷告是面对上帝，我们可能随随便便的要祷告不祷告，我想这些都不好不好，所以求神来保守我们要过圣洁的生活。好，接下来我们从17节到21节那个地方来看，这段经文是说一个中心的观念，就是成为圣洁的信徒，而信徒的圣洁是从祷告的态度学习着手。祷告的学习态度我们知道祷告就是在跟上帝讲话，要跟上帝讲话必须用诚实的心灵才可以，因为上帝是察验人心的上帝，他不会因为人用美丽的言语祷告就会受到感动，也不会人拙于口舌就不会倾听那人的祷告。真实的上帝绝对不会这样子所以我们祷告的时候要真实，不要太多那种华丽的言语，好像要来贿赂上帝，上帝都知道所以你真从心里面真实的向他，你还没祷告，上帝都知道了。但是上帝希望你用他所创造的嘴能够说出来。有人说上帝都知道，那我干嘛？不，我们都是他身体上的，都是他创造，他希望我们用他的创造的嘴能够讲出爱我们的上帝，用我们的手来服侍他，这是他创造的，那都不用上帝很喜欢很喜欢，但是你要真的要从心里面发出真实的言语不是贿赂那你如果讲的不好，上帝也知道，上帝也知道。好，从祷告学习诚实的心灵。OK， 在17节也提供了一个早期教会共有的观念，就是人在这世界上是过境的旅客，是暂时寄居在这世界上的。彼得前书做的不仅在这里提起彼得前书2章11节再次提到，我们一起来读11节来。亲爱的弟兄你们是客旅，是寄居的。好，希伯来书作者也有这样的看法，认为有信心的人会承认活在这世界上的日子是很短暂的那在世上不过是异乡人、客旅罢了。希伯来书11章13节我们一起来读来。
这些人都是存着信心死的，并没有得着所应许的，却从远处望见，却欢喜迎接，又承认自己在世上是客旅，是寄居的。会有这样的看法，是因为相信耶稣快要再来，那时也是世界末日的来临，因为上帝才是生命审判的主，审判者。因此，上帝对上帝这位生命的主宰审判者，人应该存着敬畏的态度，敬畏的态度，不要随便，因为随便等于在藐视上帝的权威神圣一样。所以我刚才讲到的，虽然是简单的一个喜乐的一个婚宴我们祷告是向上帝所以真的不要随便不要随便那其实那时候的祷告是很好的，因为当中有很多人没有信主，借着祷告里面上帝的话，说不定感动人的心，来认识那创造的主我们过去也有看到教堂的钟声，也有人因着这样子来信主所以真的不要轻视到这些东西因为上帝也会用来感动人然后像我们圣诞节的时候去传福音，我想这些虽然好像撒出去就好像都没有反应，但谁知道几年之后有些人就是这样信主的。所以不要认为说这些好像是做白工或怎么样，不，特别是小朋友的工作一样，你坐在他的身上，长大之后，他的第一个选择就是基督教的信仰，所以都没有做白工。圣灵的工作就在那边动工，来感动人，来归向他。你愿不愿意做？好，18、19节这2节经文里面，作者用人最为看为贵重的金银财宝来比较耶稣所流的宝血。作者希望信徒们都能够明白，能够赎人之罪的，就是将人因罪带来的死亡赎回来。就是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流出的宝血能够赎人的罪，能够使有罪的人能够获得新的生命，是永恒的生命，生命是无价的，并不能用金子、银子这些人间看为最贵重的财宝来换取。请注意，这边特别讲到耶稣基督的血，就是羔羊的血。出埃及记提到宰杀羔羊，然后将血涂抹在门框上做记号，让天使因此能够没有进入这个房间里面而没有涂羔羊之血的房间，而进去杀死家中的长子和头生的牲畜。在出埃及记12章12到13节羔羊的血涂到门框上面。好，来12节我们一起来读，来。因为那夜我要巡行埃及地，把埃及地一切投生的，无论是人是牲畜，都击杀了，又要败坏埃及一切的神，我是耶和华。13节来，这血要在你们所住的房屋上做记号，我一见这血就越过去。我击杀埃及地投生的时候，灾殃必不临到你们身上，灭你们。好，这就是强调羔羊的血的原因。因为血在以色列文化当中表明的意义是生命。自古以来最大的弊病就是想用金银、金钱等财物来换取人的生命的价值，这是非常错误的特别在这世代里面都为了赚钱，最大的利益这个有时候真的已经过头了第20节，上帝说，基督教信仰一直备受讨论的问题就是所谓的预定论在彼得前书第1章2节就已经有说过，耶稣的信徒照父上帝的先见被拣选那现在在20节又进一步说到，上帝这样的拣选是远在创世以前就已经决定好的。这些都是让我们看到圣经作者表达一件事情，很早的时候上帝就已经开始他的拯救计划
上帝并不是没有计划，也不是想到就做，不是这样子。相反的，上帝是很有计划的进行他的拯救工作，包括耶稣降生到世界上来，都是他拯救计划里面。所谓的预先，其实就要表明就是一个细密的拯救的工作。当人明白有一些奇妙的事情会发生的时候，就会发现是上帝的安排，不是人的巧遇，不是人的能力，不是这样人就会谦卑起来，也不是自己有多用功努力有办法。我们会不会落到这个光景里面？好像很多事情好像一定要靠我自己来努力才有办法。事实上，都已经在上帝的安排计划里面。有时候你明明顺服，明明调整，人生里面最大的事情，我自己最大的事情就是信主。这是我在年轻的时候没有想过的，但是我看到有人是基督徒我那时候想到是说敬鬼神而远之。我同学也是基督徒，敬鬼神而远之。但是后来我改变了，这是我从来没有想过的，因着上帝的爱改变了这是我那时候信主的过程。那呼召成为全职的传道人也是很奇妙的就是有这样的灵修的时候有感动说主啊，我还来等什么呢？我一生的指望在乎你。诗篇39篇第7节那里感动我的心跟我师母一起在讨论这个事，讨论了半年，寻求了半年。感谢主借着陈牧师过去的以前教会的陈牧师不是现在的陈牧师过去教会陈牧师那我们能够顺服，然后遵行主的旨意这是奇妙的恩典从来没有想过的我们在我们每一个身上也有一些奇妙的改变奇妙的恩典，但不要落在说都是我的努力，我多么努力，不是，这是上帝的安排，让你经历到这些要将一切荣耀赞美归给主好，21节，这节也是早期教会非常重要的表达的一个信仰的基准，那就是不是人能够明白上帝的救恩，是透过耶稣基督才能够使人能够认识上帝。换句话说，因为上帝要帮助人认识他，所以特别差遣他的独生爱子耶稣基督降到世界上来，并且透过耶稣的死来表明人类最高的爱因为这样才能使人因此相信复活的耶稣就是上帝拯救的记号。更重要的是，我们有信心的盼望，有信心的盼望就是用耶稣复活的爱连接起来，这爱就是在上帝的救恩里面能够见证出来见证出来。好，接下来22节到25节这里到最后这里22节这里讲到作者提到顺从真理顺从真理，请注意这里的真理就是指上帝的话，这话就是指圣经的话，圣经说的就是圣经就是上帝的话，这点应该要明白。因此当有人问起教会存在的使命是什么，这个问题我们应该很清楚回答。教会存在最大的使命就是传扬圣经上帝的话。另外彼得在22节又在强调基督徒应该知道怎样领受上帝来的爱见证出来，而这样见证的方式就是怎样彼此切实相爱我们常常会读前面读到彼此相爱，这里也特别强调彼得前书特别彼此切实相爱，而这个彼此切实相爱是从我们身边的对象开始爱我们自己身边的弟兄姐妹，爱我们伸手可以帮助到的对象所以爱可以从我们身边开始从家人从教会，从社区这里
当然有这个感动，你到很远的地方去宣教，那是上帝的作为啊。但是你第一点，你身边的人，你爱得下去吗？这里成为我们的一生学习的功课啊。这是我们要帮助的对象，我们身边的人啊。在教会团契当中，大家彼此相爱，这样就在实践上帝话语的教训。因为我们在教会里就是一个大家庭，大家庭彼此弟兄姐妹啊，就彼此相爱啊。那约翰福音13章34、35节，耶稣劝勉他的门徒所说的话啊，切实相爱。来，是34节，我们一起来读。来，我赐给你们一条新命令，乃是叫你们彼此相爱。我怎样爱你们，你们也要怎样相爱。你们若有彼此相爱的心，众人因此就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了。我刚接触信仰的时候，是在那个在台北读书的时候，那时候是世界新专哈，现在已经是世界大学了哈，世新大学啊，世新大学那时候我是最后要毕业的最后一个学期才接触到世新团契那他邀请我到礼拜四放学后会在教会那边有个景美浸信会那个景美浸信会非常有名，就施达雄牧师的教会也就是现在他的儿子施以诺牧师的教会。我后来才知道我们是在那边借他的场地聚会在那边聚会这样子第一次去的时候，哎呦好像战战兢兢的第一次去参加团契的聚会不晓得你们刚开始来教会或者第一次来教会或者是参加团契那个心情是怎么样这里面是什么东西以前看到教会哇好像很圣洁，都不敢进来我现在进来了，参加团契的，就那一天的聚会里面让我感受到爱，这是我那时候信主的一个感动，就在这个地方爱那时候世新团契有校园的同工在那边，就是邵美丽邵姐在那边那现在已经很大年纪大我觉得感谢主上帝让我去接触到，所以信仰的东西你一定要有 touch， 要接触就有那个温度，那个爱的温度进到教会，进到团契，进到小组，就有那个爱的温度，耶稣基督爱的温度在里面，你会感受得到感受得到所以从那时候开始我就接触了就开始读圣经开始读圣经了我就感谢主那这就是一个彼此相爱那爱的一个感动好，23节，作者更进一步说明到，基督徒就是重生的人。这里重生跟22节的洁净是相对应的字词。洁净就是把污秽不好的除去，重生是从头再来，把过去不好的、不干净的都放弃，好像一个新的面貌出现在众人面前。作者指出，基督徒在过去尚未信耶稣的时候，就像接连在那个枯萎、朽坏的树枝上，就是能坏的种子；而现在接在那有充满生命力的树枝上，不能坏的种子，生命有活力，可以长出新枝绿叶。这是赋予生命的枝干，是从上帝的话得到的所以我那时候还没有信主的时候，真的是这样枯萎、朽坏一样。但是从那一刻接触了之后，信主了之后，读圣经的话之后，我就接在那一个不能坏的种子的上面，生命有活力了生命都得以改变得以改变。以赛亚40章6到8节，这讲第6节，我们一起来读。来，有人声说：“你喊叫吧。”有一个说：“我喊叫什么呢？说
凡有血气的尽都如草，它的美容都像野地的花。好，第7节来，草必枯干，花必凋残，因为耶和华的气吹在其上，百姓诚然是草。第8节来，草必枯干，花必凋残，唯有我们上帝的话必永远立定。这是作者引用先知以赛亚这一段诗歌里面主要的目的，是让我们明白，只有上帝的话才是真理，只有上帝的话才是真实的爱。人间一切的很快就会改变，像野地的花草一样，很快就会枯萎死去了。若是从上帝的话做基础延伸出来，都将会永远长存。就用一种诗境我家里面有一株昙花，那个是我妈妈从那个管理员那边借枝，然后栽到我们的那个盆子里面长起来的，大概7、8月都会开花。那花很特别，你要晚上半夜的时候，它半夜才开花。我就半夜的时候起来拿照相机去照它，然后呢，天亮就凋谢了，所以昙花一现，昙花一现。事实上，我们在世上的一些生活、工作我们所做的很努力、打拼一切，像我回头一望，30、40年的工作都过去了。牧会有20多年，在军中有10多年的时间。都过去了，所以现在看的时候，昙花一现。我今年65岁了，所以过去所打拼的这些，就像昙花一现一样就过去了。所以慢慢我们每一个人都一样，岁月很快就过去了昙花一现。因为这世上的生活真的是很快，但是上帝的话永远长存。好。那我们一起来读这一段，最后我们这一段信息的应用来，生命是宝贵的，不是用会改变的物品可以取代的，因此必须用全部生命的力量投入在每天的生活和工作，这样才会使生命活出价值。好，在这段经文当中，作者告诉我们，最珍贵的代价就是他独生耶稣爱子耶稣基督被钉死在十字架所流的宝血赎回我们的生命并不是用金银等财宝，而是耶稣付出的生命才赎回我们。因此，每一个被赎回的人，生命都非常的珍贵也因为这样子，彼得前书作者希望我们在活在世界上日子，生命会充满了希望，会知道对上帝有坚定的信心，而且大家彼此相爱，真实的爱，奉献生命的爱，这个爱是无价的。虽然我们回头望那些好像就是过去，就是昙花一现过去的，很快过去的，但是我们知道，我们所做的这些，在主的身上，他会让他成为永恒因为主的爱的缘故那有一则很感人的故事最后有一个很感人的故事要跟弟兄姐妹分享在大概100多年前在台湾原住民地区，也就1906年7月31号，当日本政府派驻台湾的长老会社有一个职员叫做井上，给原住民杀害在太鲁阁的地方。井上的儿子井上一之助接到了这个消息之后，刚好参加日本基督教一个灵修会。当他听到父亲被杀之后，心中非常的悲愤一直问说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呢？父亲会被杀死但就在这个时候，灵修会的主持人讲解圣经的信息，耶稣所说的话这里55章44节来，只是我告诉你们，要爱你们的仇敌，为那逼迫你们的祷告。然后又想起耶稣说的话，在马太福音10章
29节来，2个麻雀不是卖1分银子吗？若是你们的父不许，一个也不会掉在地上。这2节经文让他猛然的醒悟过来，醒悟过来，不再那么悲愤，而且他想要报仇雪恨，不了。于是他从神学院毕业后，就去医学院读书，在1911年申请来台湾，以一个医疗工作者开始进入原住民社区传道。他的目的就是要用福音来改变原住民。他说这是最好的报复的方法，不是用恨的。我们有时候我们过去的一些媒体信息里面报仇真的会激起一些血恨这些不，他是用传福音的方式，事实上用爱来回应原住民杀害他父亲。就这样，他的足迹遍满了罗东、新竹、南投、雾社原住民的部落，长达35年。35年，我想我们每一个人工作里面工作35年，他就是一生最宝贵的时间，35年的投入就是用爱来爱这些原住民，用医疗传道的方式他在走过了部落里面设立医疗站，医治原住民身体的疾病，同时传福给他们，滋润他们的心灵。也因为这样子，井上一之助被称为台湾原住民医疗之父，也是传福音给台湾原住民的先驱。井上一之助这样做，就是在说明他用生命的代价，要赎回原住民杀害他父亲的罪。他用医疗传道的爱来回应原住民杀害他父亲的事件，也同时用这种方式对原住民见证上帝在耶稣基督里面对他的爱。这就是井上一之助以爱报仇。好，他们有几个小字我来读对井上一之助而言，当年他从日本来到台湾，就是怀抱着用爱复仇的心情，决心透过医治更多的原住民，要把自己当作肥料，让爱的种子在台湾的土地里面结实地长大。这就是台湾原住民医疗之父井上一之助他本人。神用我们做肥料，要让福音的种子把台湾山地部落结实长大。那他好，这就是先知以赛亚所传递的信息。诗歌里面说的，人间的东西很快就会转变，像花草一样，转眼就凋谢了、枯干了。但上帝的爱却是永恒的，在这世界上，只有爱才是永远的，只有爱才能够诉说真理的意义。好，最后活出圣洁今天的信息里面，盼望我们能够过圣洁的生活，用诚实、不欺骗的态度能够落实在圣经里面的教导，在生活里面那能够为主做柔美的见证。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献上感恩，何等欢喜！我们弟兄姐妹，我们一起齐聚在主的爱里面，我们同心的敬拜。借着今天的信息，主啊，你向我们每一个人说话，保守带领我们的心，仰望主的恩典。主啊，我们愿意，因为我们是属主的儿女，我们已经被改变了，因为主耶稣你在十字架上流的宝血洁净我们。主啊，我们知道主你要带领我们一生的路程，我们走在主你的道路上面。主啊，那我们的生活里面是诚实信实的，是不欺骗的，
是将主你的话落实在我们生活当中，能够活出圣洁的生活来。是否保守带领我们荣光堂的众弟兄姐妹，我们在主的爱里面，我们彼此切实相爱。主你保守带领我们一起在这属灵大家庭里面，我们一起同心的敬拜，我们一起来侍奉，我们来传福音，来荣神益人。求主恩待赐福，谢谢主的恩典与我们同在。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我们谢谢蔡牧师的正道，愿今天的正道的主题成为我们信仰的养分哦，不是肥料而已，是还有养分。那么接下来我们请一同起立，我们唱回应诗歌《耶稣之名至宝》。我们仍然站立，我们请诗线同工到台前来。我们一起低头做奉献的祷告。现在天父，愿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不论在家庭、在职场，都发出亮光，让别人认出我们，成为祝福。现在我们为了由你而来的一切献上感谢，感谢你恩典的赐下，让我们生活不致缺乏。我们将由你而来的领受的金钱献上，作为主的圣工使用，求主赐福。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
会众请起立，我们来唱向主献成歌。凡我向主所成，都是主赐的恩，凡我所有都属于主，是主托付仆人。阿门。今天有一位新朋友，黄子骥，你好，你好，你好，还有，请坐，谢谢。还有是嘉明姐的姐姐，也是我们的新朋友，一起欢迎她，她从台北来，谢谢，请坐，谢谢。一次欢迎，永远欢迎。我们一起来唱欢迎歌，我们成为一家人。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的洁净，因着耶稣入光明，因着耶稣同享复活的生命，同享生命的喜悦，同在主爱中连结，因着耶稣同守丰盛的产业。我们一起立，互相拱手问安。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的洁净，因着耶稣入光明，因着耶稣同享复活的生命，同享生命的喜悦，同在主爱中连结，因着耶稣同守丰盛的产业。谢谢大家，请坐。接下来我们来进行教会消息的报告。第一，我们还是非常欢迎第一次来本堂参加主日崇拜的弟兄姐妹，愿上帝赐福，一次欢迎，永远欢迎。第二，我们本周主日感谢台语堂林志坚牧师、华语堂蔡英文牧师为我们证道，请为牧者家庭及服事平安顺利祷告。接下来我们隆重的这个邀请我们这个刘景明弟兄，他在高雄，我们在高雄卫理堂已经完成了红本门徒的课程，依规定我们要颁发红本的结业证书，我们请景明弟兄到台前来。好，各位弟兄姐妹，牧师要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景明弟兄，来转过来，好，我们的景明弟兄他到我们的这个友堂，到我们的高雄卫理堂参加了红本门徒的课程，那已经顺利结业了。可能很多人都认为说，不过结业而已，有什么了不起吗？有很了不起，9个月各位9个月的时间，很少人可以撑得住，但是这个年轻人撑住了所以完成一个课程虽然不是那么样的容易，但是最重要的是这个课程要让我们学习研读圣经，做主的门徒。好，所以我们现在教会
明年我们自己也会开一个红本的课程。那我们现在也在进行一个绿本的课程，但是要先跟大家介绍啊，一定要先上完红本，才能够上绿本啊。这个因为这是有党修的啊，所以一定要先做这个事情。那现在我们的辉真传道呢，正在帮预备上红本的这些弟兄姐妹来上这个叫做圣经纵览。所以圣经纵览也是党修的啊，就是你一定要上完圣经纵览才能够来上红本，红本上完才能够上其他绿紫金我们的这个卫理会的这个门徒课程。好，所以鼓励大家9个月其实眼一闭牙一咬就过了，好吗？哎，不要以为太长哈，9个月很快就过了。当你念完之后，当你学完之后，请记得不是只有在课室，而是我们要在生活上去实践啊。所以我们现在就要来好，教育部长在了啊，我们就请教育部长来颁发这个我们的证书。这里有证书，还有一个徽章，这个是表示他的红本的一个结业啊。好，我们请我们的教育部长来颁发。好，谢谢。哇，好，谢谢。好，请回座，谢谢。好，我们目前教会里面有几位红本的师资了啊，除了我，还有我们的林老师，还有我们的邵文弟兄，还有我们的师母哈，还有辉真传道，我们都有红本的师资的这个资格，所以我们期待明年鼓励大家，如果你上完过圣经纵览的课程，希望你可以来报名上我们的红本啊。以上，谢谢。谢谢牧师补充。这个景明熬了9个月，感觉瘦了一点哈，真的是很辛苦。接下来第4点报告，教会救灾捐款募得了57000元，由本堂的社关部门已经交由总会的社福单位救灾运用。那请各位弟兄姐妹继续发挥爱心，为花莲光复乡灾区的灾后重建祷告。接下来这也是跟灾后有相关的，我们的陈牧师及师母将要在10月13、10月15要前往灾区探访花莲灾区及社福机构，请为探访队员的出入平安祷告。接下来第6点，总会已经正式成立了卫理公会花莲布道所，由主任传道萧道成传道在花莲市这边牧会，那求大家继续给予支持代祷。第7点，本堂提名委员会已经提名了2026年的新任执事名单，依卫理公会法规公告2周后于记议会通过。2026年1月1号正式担任本堂的执事。新任的执事名单如下：有留任执事林文曲、李建莹姐妹；新任执事有萧天一、赵义兰、陈清和、蔡雅英。我们为他们将要在2026年为我们弟兄姐妹服侍我们的辛苦，我们为他们祷告。第8点，教会将于在11月8号、11月9号往大金营地进行郊外礼拜。那相关的行程已经贴在公布栏了。那么，请大家这个好康到相报。好，那这个我稍微工商一下子。那因为11月8号我们有住宿的这个在大金营地住宿，那么有一些内容的安排，不论是有一些闯关游戏，或者是餐点的运用，或者是这个晚上的这个我们的音乐晚会，都需要提早大家来安排。因为人如果只有报名20个跟200个，当然不可能200个哈，那这个规模是不同的，所以请大家呢提早跟办公室这个报名。那么因为出入这部分呢，我们最主要的出入还是在星期天的部分。那星期六我们希望大家可以交通自行交通前往。那如果你有交通上的问题，我们也很欢迎，就是我们弟兄姐妹会互相的支援一下，我们也可以互相安排。如果你有交通上的问题，你也可以提出，就是我有交通需要共乘的需求，我们会在由同工进行安排共乘。
那么请大家提前要向这个提早向办公室来报名。那么再来第9点，教会的12月21号圣诞主日当天有受洗及转入礼拜的，那请这个若要受洗及转入本堂的福音朋友或主内肢体，10月起要开始安排成人主日学及纪要真理课程，请洽办公室进行报名。那我们第10点，持续为教会的复兴守望来祷告。那查经祷告会在周4晚间7点半，那欢迎大家来参加。第11点，10月份的执事会议记录及9月份的收支表已经公布在张贴在公布栏了，请弟兄姐妹关心祷告。以上，那我们持续为教会的肢体消息继续的祷告，请大家多多关心肢体软弱的弟兄姐妹。请牧师带。好，弟兄姐妹，牧师这边有一些简单的补充的报告。好，那感谢大家的一个支持跟奉献哈。我们的总会这边我们已经把我们的这2周的奉献款已经奉献出去。那刚刚也看到我们在这2周有57000块钱，我们已经到总会去。那虽然总会是收到11月30号了但是我想我们的爱心不要太晚，所以我们就赶快的把募来的这2周的这样的爱心的捐款，我们已经送到总会去。好，那明天我跟师母还有我们有几位的同工，我们会到花莲，会去经过这个花莲的光复乡，可能了哈，但是我不能够就是跟大家就是保证说一定会去看到些什么，但是我们目前一个主要的目的是希望能够去做重建工作，然后连结重建的资源。所以刚刚各位有看到我们在花莲市有一个我们的花莲布道所已经在那边成立了。那我们很希望能够把在当地的资源做一些的连结，然后让我们当地的花莲的布道所能够去做这样的一个安排跟这样的一个安慰的工作。好，那目前花莲布道所他们是现在做儿童课辅班是主要的工作，然后社会关怀还有这些的社会的连结，那这些也是我们正在努力的目标。所以请弟兄姐妹为我们的花莲的这个布道所来祷告。这是我们70年卫理公会建这个在教会在台湾70年的当中，第一次我们跨越后山到那里建立这个教会。那请大家为这个事情祷告。那当然我们明后天会去当地跟世界展望会还有跟黎明教养院花莲的黎明教养院做一些的连结，那期待我们可以做一些很好的一些个连结的事工。好，那也请弟兄姐妹来为我们的新任的执事来祷告。那很多人都希望说能够好好做礼拜，能够这个很轻松的。那所以服事确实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所以请弟兄姐妹，我们能够愿意有这样的心志来为这些在我们的教会里面要来服事大家的服事弟兄姐妹的执事们来更多的祷告，我们能够安全的平安的在这里做礼拜，因为有一群人他们默默在付出所以请弟兄姐妹，我们也为我们的即将要有的新任的执事来线上祷告。好，那接着刚刚也是有募款的部分，那请大家我们假设如果你还有继续想要有对这个就是救灾的部分的捐款，那目前的话世界展望会那边传出的消息是不要送物资不要送物资进去，也不要就是去当铲子超人了，现在已经不需要做铲子超人，但是我们很需要做一些的灾后的重建的工作，所以请弟兄姐妹，我们可以为这个灾后的一些的儿童关怀或者是社会工作来为这样来关心跟奉献所以我们的后面的奉献款会用在这个部分上，所以请弟兄姐妹我们能够了解跟知道如何来运用。当然我们也期待我们的教会能够运动起来，假设如果明年的寒假或者是暑假的当中，如果我们能够有机会到灾区去做一些的服务的话，我想会更加的实际，因为我们现在已经不需要铲子所以也不需要穿雨鞋去了，但是我们需要的是更多的脚踏实地的在当地去关心当地的人。所以请弟兄姐妹，如果你有水电的这个技术，或者是你有一些的特别的技能，比如说修摩托车，或者是修一些的器械的，那也欢迎来跟牧师这边报名。
那我们总会这边很缺乏，需要有这样的专才，能够到当地去做一些的服务。好，如果有各位有弟兄姐妹有这样的一个专才，也请跟牧师来报名。以上谢谢。会众请起立，我们来唱3-1颂。普天之下，万国万民，齐声赞美父子圣灵，三位一体，同荣同尊，万有之源，万福之本。阿门。我们请陈牧师为我们祝福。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领受祝福。慈悲爱我们的天父，感谢你让我们有机会能够成为众人的祝福，也让我们的祝福能够留在我们所在的地方，人因我们而蒙福，也让圣灵工作在我们的心里，好让我们时常与主有美好的连结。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们颂。阿门，阿门，阿门。请坐。殿乐。在订阅中，请为今天的肢体消息及教会事工祷告。在病痛中、忧伤中的弟兄姐妹，请欢迎来电，牧师将为你祷告。